零基础学 IT， 月薪过万就来黑马程序员。黑马程序员成就 IT 黑马。这里边大家看到有一个数据源，我们可以用 set 方法注入这个数据源。然后接下来呢，还有一个变量是用于使用这个 connection 是否和线程绑定。什么时候需要和线程绑定，什么时候不需要和线程绑定，我们放到下次课再给大家讲啊。那接下来我们说我们今天不绑定，就这个不用管。然后同时呢，也提供了一个默认构造函数和一个只提供数据源的构造函数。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提供了数据源和绑定的构造函数，也就是3个构造函数都有。接下来就是 update 方法。update 方法就是执行的语句和语句所需的参数，那你只要传正确的参数就够了，和语句。查询操作除了一个语句一个查询的参数之外，还有一个你要封装到哪里去。那我们说我们的封装今天只涉及封装到一个实体类或者封装到一个集合。那这里边呢，我也写好了2个实现类，分别对应封装到实体类和封装到实体类的集合中。那在这里边有一个接口叫 readSetHandler， 它里边提供了2个接口的实现类，一个叫 binHandler， 用于封装到指定的 Java bin 中，还有一个就是 binListHandler， 用于封装到指定的 Java bin 的 list 集合之中。那这2个组合起来就跟我们之前讲过的一个，或者是大家有了解的一个叫 DBUtils 很像啊，这个基本上就是 DBUtils 里边的一部分源码了。那我们把这个拿出来之后呢，我在这儿给它打了一个炸包，就直接用这个炸包就行了。Ctrl C 啊，把这个炸包首先加进来，在这儿new一个 folder。叫做 lib， 把它拷进来。然后我们由于要操作数据库，肯定还需要数据库的驱动。这时候我想跟大家说的就是，我们现在不搭建 IOC 的环境，一会儿一步一步来。把这2个先右键 build path 拷进去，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写我们的这个持久层代码了。那这里边我们肯定需要用到一个 private 叫 dbassist dbassist 的对象，并且这个对象我们一会儿需要让它给我注进来，于是我在这儿来一个 set 方法。然后在写代码的时候，这个保存就是 dbassist 点 update 方法，只要语句对执行没有任何问题。insert into 一个 account， 由于组件自增长了，我们在这儿只需要提供一个 name 和 money。然后接下来在这儿有一个 values 啊，2个问号。然后这儿给定的参数就是一个是 account 点get name， 一个是 account 点 get money。好，保存一下。然后再来 dbassist 点 update， 这里边其实只需要把 语句换一下 update account set name 等于一个问号，然后逗号 money 等于一个问号，然后 where id 等于一个问号。然后接下来这里边提供的参数就是 account 点 get name， 然后 account 点 get money， 还有一个 account 点 get id。好，再往后我们就是 delete 方法，那就是 dbassist 点 update 改成 delete from account， 然后 where id 等于一个问号，然后接下来在这儿只需要给定一个叫做 account id 的，然后再来 return 这个就更简单了，直接就是 dbassist 点注意，这时候再用 update 就不合适了，要用 query 查询。这里边就是 select 星 from account， 然后 where 加上一个条件 id 等于一个问号，然后封装的结果集已经跟大家说了是一个实现类叫 new binHandler 这么一个类，导个包。这个类报错是原因是因为它的构造函数要求传一个字节码，我们要在这儿传一个字节码，就是 account 点 class。 为什么还有警告呢？是因为它这儿需要写一个 account 的范型，最后参数就是 account
ID。好了，最后一个也是 db assist 点 query select 的星 from account。这时候我想跟大家说的就是，我们没有查询条件，由于是可变参数，就给它删了。而这个封装的结果集也不能是 new bin handler， 而是一个叫 bin list handler。其他的地方的写法都是一样的，一个是你要封装的实体类范型，然后构造函数需要一个实体类的字节码。这样的话，一导包我们的这个增删改查一个和查所有的持久层代码就都写完了。